今天送货送到三重的空军1号，哦，空军1号村。以前我在隔壁的大同南路生活长大，我有朋友就住在这边。那时候我才国小6年级，来这边玩。这边以前住很多人，他现在已经改建了，全部都是商店这样子。那时候呢，还没有这个仪式哦。那时候来这边是国有路，那到107年我已经不在这边了，我已经搬去泰山了，才被挖出来有这个炮台。以前呢，我们这群小屁孩都会在这边打躲避球。有没有看到那一面墙壁？我们都把球丢到墙壁做练习，不知道几个月而已就被检举了啊！就说你们这些屁孩不要再打球了，吵死人了。那之后我们就被赶出去，来重游旧地。没想到你这样看过去，有很多间都是跟我们买设备的哦，真的是个缘分呐！需要参与设备，欢迎跟我购买，谢谢。